各位佛友，晚上好。好，今天我们利用这个时间呢，给大家做简单的开始。前一段时间我刚刚去一些藏地，在藏地的佛教徒在家人的群体当中呢，传授一些佛法。我们在藏地给他们做开始的时候呢，没有这么好的环境穿的也没有那么干净，吃的也没有刚才大家吃的那么丰盛他们都坐在草地上，坐在草地上，然后下雨的时候上面就一直在下雨，下雨，但大家很开心就是在这样的雨水当中，他们对佛教的这种虔诚心非常无比的殊胜。到了汉地以后呢，从物质生活上，从条件上，有很大的差别，都是佛教徒，但是从感觉上看因为我们是现在坐在这样的一个非常舒适的，非常温馨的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大家共同学习佛法，而藏地很多高原上呢，就没有这么条件，这是一个环境和在这个条件上的明显的一个对比。但是我们藏地有个好的地方呢，整个学佛的气氛很不错。第一个是全民信教，所有的99.9%的人都是学佛的。现在有个别的年轻人到一些城市里面去，做工学习这样以后呢，有些思想上有一些就观念有一点点就是不对的。那其他的全部都是学过的。所以在藏人当中呢，如果看到一个人不学佛，就觉得是这个人特别奇怪，有问题这个人不学佛，好像对佛教的见解有点这个排斥或者是不理解的话，那大家都觉得是特别奇怪。而在汉地呢，恰恰相反，一个人学佛，他们都觉得是可能他是不是出问题一个人出家的话呢，更是觉得这个家里就特别不好意思在我们藏地，如果一个人的家里就是出现一个出家人的话，那大家都觉得这是家庭的光荣，这是整个家族的一个福报这样看待。所以在我们不同的这个民族当中呢，有这个习惯上尤其是学习佛法的气氛上，确实有天壤之别有天壤之别。我们在汉地呢这样的环境当中这样的城市当中学习佛法，坚持下来这一点特别不容易特别不容易。今天我们在座的各位呢，不敢通知很多人这是我们学会当中的部分的道友。如果通知的话呢，可能这个屋子里面坐不下，所以大家都慢着大家。明后天你们别人都知道了，可能很多人都对你们有意见，说你们为什么这样悄悄咪咪的。但是你们也说，你们平时可以正常学习的话呢，都可以参加，这是我们内部的一个活动，不是公开的。平时叫你们好好学习，你们不学，那现在就不要怨天尤人，你们可以这么说对吧？那这样我们今天呢，大家一个殊胜的这样的环境当中呢，就共同就简单的这个交流。
当然，我的有些光盘呢，我的有些书呢，大家都可能在座的人应该看过，所以在所讲的内容上面，今天我没有什么新的东西呢。很多人来讲是老话重复，没有什么，只不过是大家见见面说说话，这是可能觉得更有意思，就是大家有一种新鲜感啊，有一种新鲜感。所以我们刚才呢，就是大家也是有一种实践的这种做法，就跟这个沟通。其实我在94年的时候呢，就是来过这个天津。当时我们这里的这个建筑啊，我们这里的整个生活条件呢，就是没有现在那样好。但是我感觉上，当时的人的这个心里应该是纯洁多了。思想上没有那么多的复杂的烦恼。现在物质条件越来越好，那么人里的这个心理的欲望啊，一天比一天增长，痛苦也是一天比一天多，这是一个自然规律。所以我们人类的发展呢，到底是在发展还是倒退，就是我也说不清楚。从某一个层次来讲呢，比以前就是应该说有很大的这个进步啊！以前很多人连那个书记的名字也没有，家里没有新的房子，也没有好的轿车。可是现在有了这些以后，人们快乐吗？不一定，反而养车、养房、养人、养书记，什么都要养，就为这些事就是开始打工啊！所以，我们这古人的生活呢，是应该是这个尽量的减少欲望，就快乐建立在一种心灵上，而并不是建立在这个物质上。如果建立在物质上的话，那么人的欲望呢，就始终都是填不满的。如果欲望填不满的话，不断的去追求，不断的去就跟踪啊，最终的话呢，那么就是自己啊所得到的就是痛苦。所以呢我在想我们短暂的人生当中呢，不要成为这种欲望和贪婪的仆人啊。我们自己呢，应该有一种自己的这种约束感啊，自己看看我到底活在这个世界上是为谁而活着的。我们在这个生活上呢，我们在这个世界当中要过生活的话，不是为了竞争和攀比而活着的。现在大多数的人不缺乏生活用品，只缺乏的互相这个竞争的这种产品。这个人买了什么东西，我也一定要跟着他；这个人拥有什么东西，我一定要拥有。所以互相的一致，在人生的道路上就开始这个比赛就开始这个跑就比赛。那这种比赛呢，就是最终人生只能活几十年的追，就最后就是每个人都会倒下去的。在这样如果我们没有心持善法的话呢，确实是轮回是极其漫长的。在这样的生活当中呢，造了许许多多的恶业，最终呢自己就一无所得，就无所这个益处最后呢就开始这个漂泊在轮回的这种生涯或者说是这个漫漫遥游的路途当中所以呢，我们在座的人呢应该都是学习佛法的非常荣幸我们实践当中，每个人都觉得是自己有一些拥有的财富地位或者说名声才华的时候，觉得很荣幸。但我从个人的人生的这个生命历程的纪念来看的话呢，我觉得其他世界的任何东西拥有的话，我不感觉到就是我很荣幸，我很这个快乐。而我最荣幸的什么呢？今生当中遇到了这些具有法相的善知识们，又遇到了这个真正的了脱生死的释迦牟尼佛的这个教法。这一点是确实是在这个轮回的这样的这个漫漫无际的
也可以说是无边无垠的这个生涯当中呢，遇到了这样的佛法的如意宝啊，特别开心啊，这是发自内心的，可以说是肺腑之言呐。不是说口头上呢，就是自己为了应付大家而说一些漂亮的话，不是这样的。所以我想我们在座的各位呢，也有很多人有共同的这个心愿吧。很多人平时跟我们交谈的时候也说，佛法已经改变了我的命运，佛法呢已经对我这个增添了一种快乐啊。如果我没有遇到佛法的话，我的生活呢就像是动物的生活一样，没有目标，没有什么价值，整天是除了吃吃喝喝以外其他什么目的都是没有的。很多人都给我这样应该说是这个内心的话吧，就是心肝深处发出来的自身，可以这么说。那这样的话，我们这个今天呢在座的人呢应该说90%以上的人都是学习佛法，而且有些人呢学了很多年非常勇敢，很坚强。你在生活当中、学习当中，虽然会遇到了一系列的障碍困难命运的坎坷等等，但是呢，一直没有倒下去一直就开始勇敢的，要接近倒下去的时候又开始站起来了，要接近倒下去的时候又开始站起来了。所以说，有些人呢在这个生命的旅途当中呢，勇往直前了。其实这个很重要，古人也说了，就是爱莫过于心死就是我们的所有的悲哀的话呢，就是最大的这个遗憾最大的这种困难呢，就是我们的心要死下去了。如果心死了以后的话呢，这个什么事情都是办不了的。如果你心还有一个活力，心还有一种动力，那这样的话呢，什么事情都是你可以面对所以现在人们经常说，这个扶贫之前应该护志人的不管是财富也好，或者是你的这个金钱，你的身体的这种残缺呢，其实是不是很严重的这个障碍？最严重的障碍就是我们的心的力量不足如果心的力量足的话呢，真的是我们在实践当中呢，没有什么面对不了的事。所以这一点呢不单是实践人也要这个是重视的，尤其是我们大乘佛教徒呢应该有一种坚强的这个意志力。如果没有这样的坚强的毅力的话呢，在这个社会当中可能遇到一点一滴的事情的时候呢就是开始一阵不绝就再也站不起来了那这是非常的可惜。所以我第一个呢大家学佛这么多年以来应该非常认真的去学习、去闻思、去修心这是来之不易。希望呢我们在座的道友以后在学佛的路途当中的话呢，大家一定要有一种坚定的这种誓言坚定的誓言是什么样呢？我在有生之年当中不管是遇到最艰难的事情呢，但是我绝不会退转信心我一定要把佛法的精髓呢融入自己的心中乃至生生世世呢，我在这样的大乘佛法的路途当中呢，就是不退转。其实心里面时时都是要发这种愿，有了这样的愿的话呢，那么我们的身心呢，也许会遇到了种种的一些不平就是有一些曲折，但是呢我们还是会很快就烟消云散就这些违缘的话呢，就马上会离开你。如果我们心里面没有这样的一种勇敢的
这种这个决心啊，没有这样的决心的话呢，可能会人和非人，或者说鬼神呢，就也能看到你的这个心呢，就是极其脆弱。当脆弱的人呢，就是一切这个鬼神啊歪魔的话呢，也容易就是这个摧毁你有机可乘。所以呢，很多的高僧大德为什么他们的这个违缘呢，就是全部都可以转为道友？当他们的修行当中的任何一种，不管是疾病也好，或者说是家里的这种不和或者说是在这个生活当中的一些种种的这个困难的话，全部都成为修行的这种助缘没有成为修行的违缘，这一点很重要。我们藏传佛教的历代的许许多多的大德他们都是在人生当中，不管是遇到什么样的违缘呢，他不看作是它是一种违缘，他看作是这是一种修行的顺缘。比如说有人开始欺负我，开始诽谤我，开始侮辱我的时候呢，我就有修忍辱的机会来了我身体不好天天都是特别痛苦的话呢，我可以修这个自他交换的这个菩提心的这种机会来了。我的家里面就是出现种种的这个痛苦困难我又修习处理性的机会来了。整个事件当中呢，所有的人都是抛弃我的话呢，我的眼力心呢就是更加这个勇猛正上所以我想在我们生死轮回当中遇到什么样的困难，作为一个修行人来讲，全部都可以变成修行的顺缘。就像以前有一些高明的医生这些医生的话呢，在山上的所有的草木万物呢，都可以配成妙药。同样的，一个修行好的人呢，他根本不感觉得到外面对你有一种违缘对你的违缘越来越大的时候呢，你的修行的这种力量越来越这个强盛。我觉得这样的巧诀呢，如今在末法时代尤其是你们大多数这个活在城市里面的人，身边呢有许许多多的就制造违缘的人，有许许多多的不理解你的人，有许许多多的开始对你呢就进行攻击的，有许许多多的恶友呢就是开始让你偏向这个恶道的深渊。那在这个时候呢，有这样的一种修行的这种盔甲披在这个自己的身上的话呢，就是有一种安全感。所以这就是大乘佛教的一种最殊胜的窍诀，也是一个值得我们经常就是铭刻于心的一种这个教言就一种这个教言。还有呢我们在座的道友大家都一定要有了这样的修行的机会，闻思的机会呢我个人觉得是来之不易。不管是你们现在的这种学习的这个资料也好，或者说是现在我们建立起来这样的不同的这个佛教的这种组织和团体这些都是不是无缘无故来的。在你的生命当中呢，虽然有过很多的一些灿烂辉煌的一些值得回忆的一段，但是呢，也许是从长远看的话，最有意义的最有价值的，就是我们现在就是学习的这个机会这个学习的这种机会。所以呢，我今天也跟我们的这个各个学会的一些负责人也是从内心的一些这个教育，要求他们呢第一个一定要团结和合。我们现在整个时间上的话呢，已经经过了这个18世纪和19世纪、20世纪。我们都知道，在整个18世纪以上的话呢，在整个全球的这个国家与国家之间的是用一种战争来互相这个面对。
而到了20世纪以后的话呢，基本上是大家都国家与国家之间、民族与民族之间、人类与人类之间呢，有一种这个和平共处啊、和睦相处的原则。非佛教徒的是以这样的这种原则来提倡啊促进世界和平的话呢，我们学习大乘佛教的人，如果连内部没有一个和和的气氛，没有一个团结的这种理念的话呢，那是在非佛教徒面前的是可能非常不好意思。所以呢，第一个各个教派的各个高僧大德的这个佛教徒、出家人、在家人，所有的这些佛教团体呢，内部一定要互相这个理解，互相谦让，互相呢应该这个学习就不能这个排斥，也不能呢就是互相诽谤互相这个就蔑视这种行为是非常这个不合理的。所以作为佛教徒呢，我们要经常说的多一点呢，就是要我们这样弘扬佛法，这样团结和合，这样呢闻思修行。我们经常要谈论的应该是在这些话题，而不应该说别人的过失、是非、长短就整天只是讲一些不好的东西。那这是我们不是大乘佛教徒所言的这个话题不是所讲的话题。还有一点呢，我说我们这个现在佛教徒呢，一定要挖掘人才要挖掘人才，应该呢就是提倡这个加强管理。我们现在很多佛教呢，就是有一定规模的这种组织化。那这种组织化呢，就是需要既懂得世间法又懂得佛法的一些成年人和年轻人，还有呢就是有一定经验的，就是这些老菩萨们，大家共同这个合作。因为我们的这个时代呢，就是其实这一代人的这个事件，我们这一代人呢，就可能再过20年、30年以后，又换成了另一代人。现在的佛教如意宝呢，已经落到了我们的手里。我们现在把它继续传下去呢，还是在我们的手里面，就是让它这个丢失。这一点，我想每一个佛教徒要想一想。我个人而言的话呢，通过这个各种就凭自己的这个分别联合，就共同努力给大家的应该说是就有些道理应该是佛教的闻思修的有些道理的是也讲了一些。那么大家把这样的这种佛教的真正的这个教法和正法的如意宝呢，我们这一代人我们自己是怎么样保护它然后呢，这个佛教呢，是全世界的、全人类的，乃至所有的众生的，对他们每一个众生来讲，远远超过金钱的利益这个是我们很多人稍微有一点佛教的概念和境界的人呢，都会这个心知肚明都会明白的。那这样的话，这种传教之宝呢，我们不能这一代人呢，就是把它置之不理我想我们在座的人，你们在座的人也一旦就是会离开世间的。我今天在这里主讲者，我也是会离开人间的。当我们离开人间的时候呢，我们的财宝很重要呢，还是这个佛宝很重要我们自己的房子，我们自己的什么亲人，我们自己的家产，就是可能很多人都是惦记着这个。当你临死的时候我家里银行里面有多少钱呢？我家里有什么房子？怎么样写遗嘱你的心思是放在这方面呢？当你离开世间的时候呢，我是一个佛教团体的组织，我是一个佛教团体的组员，但是我现在这个拥有的这样的佛教呢，其实乃至很多人的心里的妙药。那么这种有价值的东西呢，我们不应该让它因为我的死而失去。所以我原来有一段时间呢，就是也给大家提倡我们每一个人呢，应该要做好这个心理的准备。无常什么时候到来，谁都不好说。当你无常到来的时候，我们什么样的事情都是措手不及的话呢，还是很遗憾的。
当然对我个人来讲，我对其他的什么都没有安排也无所谓的。但是我现在讲，你们很多各个地方的学府小组呢，建立起来是很不容易的。当这个建立的这种因缘呢，一方面是所有的这些心中的这个三根力量，还有呢三宝的这个加持，再加上我们很多这个各个地方的发心人员的这个共同努力啊，如今大家都有一定的这个规模和有一定的这样的这种这个有一定的这样的一种势力吧。有一定的势力。那么现在，比如说我今天的时间当中，我离开的话呢，我一个人离开就无所谓的，就是这个我们这个时间当中呢，有很多的生命也在诞生，有很多的生命呢也在这个逝去，就是对一个人的逝去，对整个社会来讲是应该说是这个影响不是很大的。但是我们一个人的逝去，或者我们这里某个这个主要的负责人的一些逝去，后面的人没有这个管理化的组织啊，没有这个组织化的管理啊，然后呢就是全部散了的话呢，我觉得这是我们人类的一个损失我认为是这样的。所以在关于这方面呢，我希望我们这里的很多的这个优质知识呢，就再三的这个反思再三的这个反思。所以呢，我为什么说就是我们这里一个有利他性的、愿意发心的、愿意为众生和为佛法付出自己的应有的一些能力的这些人呢，一方面自己也是站出来积极发心，自愿发心，这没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如果我们世间上的一些事情呢，你站出来就是做事情的话，别人都可能觉得有点这个不理解。但是为了弘扬佛法、利益众生的话呢，我想不顾自己自己出头露面的话呢，好像别人会不会说别人会不会开始这个看不惯我或者说自己也觉得特别累就很多烦恼的事情呢，不如我自己学一点。那这是一种杜绝的这个发心阿罗汉的发心。我们经常在相关的论点当中说这个小乘没有菩提心，可是我们自己好像真的是有了菩提心，可是我们有没有菩提心？我们对佛法和对众生，哪怕是一个月当中就是做几件事情，一天做几件事情的不愿意的话呢，就像释迦牟尼佛在这个因地的时候，为了一个众生的稍许的安乐，付出自己最珍贵的生命的那样的这个事情呢，难道我们能做得到吗？所以就想了很多道理之后呢，自己也会明白。因此呢我希望我们以后有很多的有能力的、有势力的、有智慧的、有各方面的这个资源的这些人呢应该这个站出来要这个主动的这个发心。那么其他的所有的这些这个佛友的话呢，对他们也是要给一些这个机会不单是不嫉妒不障碍，大家呢就是要共同的这个维护他们的这个所作所为。我们现在在大城市里面呢，有很多的这个弘扬佛法的这个因缘这个陈述因缘陈述。我们世间人都有这种说法这个世间的主要的一个大的这个势力要成熟的话呢，一方面是这个商业还有我们领导界，还有我们知识界就是这三个方面的主要人物呢，就是需要记住。我们现在弘扬佛法呢也是如此没有知识界的一种这个力量的话呢，全都是文盲的，全部都是就是特别的这个低能力的这样的人的话呢，我们的这样的佛教的这种这个智慧呢，就是谁都不认可。所以我这几年的话呢，也是跟一些大学生呢，跟知识分子呢，尽量也是交往。我希望我们在座的人呢，也是跟那个高层次的一些知识分子呢，经常以佛教的一些正常的面对和交流这是很重要的。然后我们还需要很多的一些商业界有福报的、有能力的这些人的支持，因为现在这个社会是一个
经济时代，也是一个金钱的社会。在这个时候呢，如果我们个人就修行呢，自助少欲都是可以的。但是我们集体的，比如说没有一个道场，没有一个提供道场啊，大家共同这个修行的地方都没有的话呢，没有这个条件呢，就很难这个集合很难大家就是集聚的。所以呢，也需要很多人的这个各方面的这个大力支持。但我想我们在这里也有很多的人的这个发心我也去了你们这里的一些道场，真的是非常好就是一方面作为个人来讲呢弘扬佛法就是付出一些财富是我觉得最有意义的。如果对众生也没有意义，对这个弘扬佛教也没有意义，光是个人的一种享受的话呢，这种富裕我自己认为是不一定是很有这个意义的不一定很。然而真正是对我们弘扬大乘方面就是做一些事情呢是非常有必要的。所以前一段时间我也有些心里面呢说，从现在开始呢，我们佛教在各个城市里面应该有一个家庭化的道场。就像基督教呢，他们都有不同的一些他们的这个场所就像是这样，我们在不同的这个方面呢，就是都有一些比较合理的。当然这个家庭化的道场呢，我觉得是方方面面的可以这个建立。有些呢也可以以文化研究所的这个层面，有些呢瑜伽观的这个方式，有些呢就是可以用这个其他的一些比如说个人的这种禅修个人的一些这个大家这个集体的一些慈善基金会或者说是公益这个基金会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合理化如果你不合法的话呢，好像现在就是很多事情呢就是办得不圆满的。所以我想我们这里很多人利用自己的智慧，利用自己的能力的话呢，应该有方方面面的一些资源和方方面面的一些随缘。这些随缘呢，应该要这个使用起来，否则的话呢，有些机会的话呢，就是可能会这个擦肩而过的所以为什么现在有些城市呢对这个佛教的团体各方面就是做得非常的这个有头有尾的有一些地方的话呢不那么理想。因此我们在这里很多的管理人员，很多的这个知识分子的话呢，要经常要想到。当然你们作为一个在家人，第一个可能你要想到你的家庭，还有你的单位、你的父母、你的亲人，这个是肯定是你第一个不可能要想佛教的道场就可能不会想的。但是第二、第三在这个时候呢，你可能要考虑我们这个存活的目的是什么呢？如果真的是这个弘扬佛法方面起一些作用的话呢，我觉得是这是特别有意义的有意义的。所以呢我就这个强调就是应该挖掘人才就要挖掘人才，就是要我们在这里呢有很多的这个有些是在从他的地位上，有些是从财富上，有些是从智慧上，有些呢就虽然在这方面没有，但是自己特别愿意为三宝这个发心我们实践人经常说的我爱跑腿，就经常呢就是做一些事情其他没有能力的话呢也可以，有些呢什么能力都有具足的就各种各样都有。总而言之，我们人呢要想到这个弘扬佛法利益众生的事情。如果利他的心呢就怎么说平时升起一种利他的心呢，自己的烦恼就基本上没有，自己的这种互相不和也不会存在的。我们的不和互相的这个争论，很多的痛苦呢来自于我执，全部的这个来源呢就是我执。所以为了减少自己的我执，减少自己的烦恼这个过患呢，一定要历力的去升起这个利他的这个心就是利他的心。还有一个呢，我们这里的这个包括一些管理人员还有一些大大小小的组织呢，希望你们呢经常这个合作，有必要的时候呢要这个大家集中开会商量
平时我们一个20多个人的小小的这个企业的话呢，要1年当中开多少次会？那么我们佛教的这个管理呢，现在是不像以前了。以前的话，各自都是念阿弥陀佛就可以了。但现在我们要集体学习的时候呢，人与人之间有各种这个不是很互相融洽的事情。那么通过商量和通过协商，通过大家这个共同交流来这个解决的问题非常多。所以我们很多佛教的这个管理人员的话呢，应该要经常定期和不定期的大家这个共同商量以后呢，能得出了许许多多的好的一些结论这种结论呢，我们这个所有的其他的会员、其他的这个佛教徒呢，也应该这个值得接受有些地方呢，就是没有这个规范化的管理。没有规范化的管理的话呢，领导说一个，下面谁都不听最后领导也烦恼，然后什么都没有组织。没有组织的话呢，恐怕是不可能这个达到一个目标的。我们的目标呢，就是不会犯那个法律的，也不会犯那个因果法的。我们是做一个善事的这种组织。做善事的组织呢，现在的我们这个社会非常非常的这个需要非常需要。比如说，我们没有一个这样的这种大家共同学习的一个组织的话呢，可能今晚上大家共同这么有次序的，这么有这个安排的共同这个学习和共同这个见面的机会呢，就是很难得到的。为什么我们在场的以外很多人都是他今晚上可能很想来，但是他没有组织，所以就没办法。这是什么呢？这是他平时不学习，平时呢就是他没有这样的。那么我们以后往生极乐世界呢也是一样的，有组织的人呢就是他一群一群的可以往生极乐世界，而没有组织的话呢，就是他经常造恶业的这个机会比较多的。所以确实是从长远看呢，我们现在呢要这个集体学习，要集体闻思，这是非常重要。如果有些人认为可能自己这个自学其实自己自学呢，我有这方面的这个经验，很容易掉队以前这个3年前就5、6年前，很多人都是就报名这个自学，最后现在的话呢，基本上的全部都是找不到了就是在这个茫茫的这个人海当中呢，就是已经这个一直正落到海里面一样的，就找不到了。所以我希望我们在座的人呢自己学习是非常这个重要，就是不要中间就是退失，要中间丢失，这样的话可能就是没办法。因为我们现在的这个社会的气氛就旁边所接触的这些人的整个这个力量呢就非常强烈，但是他们的力量呢，让我们好的方面如果做的话，那当然是可以的，但这是很难的很难的。所以呢我们以后一定要有这样的一种这个管理或者说是学习的一种这个想法这是我今天就想这个强调的就是一个事情。还有呢，我们在座的这个平时呢自己一定要这个学习学习呢潜心学习入心论，学习还有这个般若法门当那么这些呢虽然你学起来的时候是可能不是很快乐，就像我们读这个小学中学的孩子作为孩子他自己让他天天做作业呢，他觉得这是对他来讲是一种压力就是家人呢就是天天说他做作业，老师让他做作业的话呢，他觉得是不做任何作业，就是天天玩，就是很舒服的。所以你们在座的人也是可能天天修加薪，天天报数，那这样的话呢也有这种感觉吧不管怎么样，你愿意还是不愿意，从长远看，我们是这个考虑了很多事情一定要修要做要精进，不要天天的是跟世间的一些乱七八糟的事情就是来这个自己的这个时间全部耽误了。很多人说我太忙了，其实你不忙，
应该对我的这个时间安排看起来的话呢，我觉得是你肯定有时间这个修嘉兴只不过是接课而已因为我们修嘉兴和修这个净土方面的这个时间呢，给我们安排的很好的不是按照我们这个基金山里面的寺院的一些时间来安排的，应该是根据大城市里面的人的这种生活来安排。一个礼拜当中你如果一节课的这个课学习太忙了，那这样的话呢，你的工作就是可能变成什么样，我也不好说所以我们学习呢，就是希望大家很不容易，就是有这样的一个一条路那么这个当中的话呢，遇到再大的困难希望就是应该实地的修持。当然，你如果实在是不愿意修这样的话呢，那最后我们也有我们的这个办法，就是没办法。所以呢一定要在这个修行方面呢，要有这个次第的。没有必要就是整天可能今天跟这个人跑，明天跟那个人跑。当然你们移植多少个上师，对我来讲呢我也不确认，就是很随喜的，就是阿底峡尊者100多个上师移植了，但是这个也是对他来讲是一种这个随缘，移植多少个都是没有什么。但是最关键就是说我们要闻思修行，闻思修行就是佛法的这个精髓，佛法的核心。没有闻思修行的话呢就很多事情就没办法。所以你们很多人刚开始学习佛法的时候有一大堆问题，到了这个中间的时候呢，基本上都是很多问题迎刃而解。原因是什么呢？就是通过这个学习而这个得到的。然后闻思修行完了以后呢，我们还要帮助别人，这个很重要的。每一个人的这个身边呢，就是其实有很多需要值得帮助。当然，我们大的一些事情呢不能办也是，但每个人要有这一颗心每个人要有这个。如果我们每一个人哪怕是身边的一点小事开始做起的话呢，也许真的是人或者是这个动物其他的众生的命运呢，就是可以改变过来改变过来。这个什么那个书记世界这个关爱论坛当中呢，我就是认识一个女孩子她就讲了自己的一个故事，我觉得很有意思的很有意思的。她叫做这个润心就润心。他小的时候呢就自己的这种整个这个生活就非常的这个快乐。但后来呢因为他的这个母亲这个经济的这个条件就是不得不往外面去打工。当母亲到外面去打工的时候呢他到了4岁的那一年呢母亲被这个车祸就是而离开了这个世界。后来他的父亲呢就是不久就开始这个接了另外一个妻子，然后就是所谓他的这个继母呢就是一直经常就折磨着他。他不管是做任何一件事情呢，经常就是受到这个继母的挨打挨骂。当时呢他看见就是别的与他同年的一些孩子就是有母亲呢对他梳头发洗衣服经常这个无微不至的照顾他的时候，他心里面就是特别特别的这个羡慕就是特别的这个羡慕。然后呢他自己呢整天都是为这个继母和为家人呢就是干一些粗活，但这个过程当中呢不但是得不到任何的赞叹，就是经常就是恶道，甚至他的邻居和隔壁呢就是劝他的时候，继母的这种脾气和性格不好跟他就是打的就是更这个突破血流，非常的这个痛苦。后来的话他经常的是不敢就是到这个家里来就不敢到家里来，然后经常呢就是到这个晚上，到了这个晚上的时候呢，他到这个他的母亲的这个坟墓那儿去，就是开始一直哭着呢，就让晚上呢就是在那儿这个睡着了就晚上睡着了。然后早上醒过来的时候呢，他还这个怨母亲就说你为什么你离开的时候呢就是不把我也这个带住你真的没有良心，你为什么我现在在世界当中是这么苦你母亲你有良心的话呢，你当时你离开世界的时候为什么不把我带着，然后一直在父母面前来哭着，最后这个回来
是一直是他的命运是这样的。后来呢，他的父亲呢也知道这个情况之后的话，把他的这个继母和他们两个都已经离开了。当他父亲离开的时候呢，他的生活就更是遇到了非常大的这种转变，就非常痛苦，就像一只小鸟呢，它两个翅膀都已经没有了一样的，就飞也飞不做，就是做也做不了，就落在一个无边的荒野当中一样，就是非常这个困难。然后呢，就无家可归啊，就是到处这个漂泊啊，他就变成一个特别脏的、特别没有这个学问的一个这个乞丐孩子啊，就是到处都漂泊。在这个时候呢，就是他说遇到了一个好心人啊，这个好心人呢就是一个老太太就是老太太，然后呢就是他就收留了，收留之后呢，就是给他让他这个学习一些这个知识啊，就经常在生活当中就是去帮助他。后来呢就他也这个学了一定的知识，应该考上这个大学啊。那么现在呢，他很年轻，但是他知道是帮助别人是非常重要的，所以他发愿呢，1年当中收留100个孩子，然后5年当中呢，就是他就准备这个500个孩子就500个孩子。他是应该说是从各方面来讲，自己的这个信念利他心是非常重。这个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他自己的这个生命历程当中呢，帮助别人的人就非常的这个重要他自己也是想变成这样。我想我们在座的很多人呢，可能你的命运呢就是没有那么这个糟糕，但是呢，我们可能这个从小都是在一种很温馨的这种生活环境当中呢成长的话呢，好像是感觉不了外面呢有风风雨雨的很多的这个痛苦的遭遇很多的遭遇。所以我都有时候经常就是去一些最穷、最偏僻、最一些这个经济条件不好的或者说是这个有限制先见的，有各种这个低能力的这样的这个人群当中去了以后的话呢，感觉就是完全不相同的因此我想我们学习大乘佛法呢，实际上就是要帮助这个人和这个其他的这个众生这样一来呢，我们以后要每个人，尤其是佛教徒呢，要远远超过其他宗教的一种利他性。为什么现在在这个世界上有这么多的这个宗教呢被社会认可？他们的这种怎么说随顺社会也可以说顺应社会的这种智慧大家都在思考着。我们大乘佛教徒为什么是每一个人好像自私自利的，就想着这个自己的生活发展，想着这个自己的修行有进步，想着这个自己以外呢，口头上说是我要发菩提心，实际行动当中的话当然我们说大的可能有些人是能力是有限的，但是有些小小的事情呢，大家共同就是帮助的话呢，就是并不是很困难的。哪怕是1个月当中，就是帮助别人、帮助其他众生的做几件事情，1年当中做几件事情，我们每个人呢，就是自己也记录一下自己1年当中做了多少事情。那么一辈子，比如说我现在20多岁的话呢，那么我以前的这个生涯当中呢，我到底就是做了什么样的这个事情，自己对自己回顾一下自己的人生的时候，才知道我们到底是大乘佛教徒呢，还是非佛教徒。非佛教徒的人呢，现在就是对这个关心社会有非常多的这个人所以我想我们在这个社会当中要提高这个佛教徒的威望，要真正呢这个弘扬这个佛教的崇高精神的话呢，其实很多人呢应该把这个忘我的这个精神要值得提倡。不仅是我们从口头上或者说是从这个某种这个意识上这个提倡，而在实际行动当中呢，大家应该通过什么样的办法来就是开始这个体现就是体现我不知道你们这边这个爱心活动就是搞得怎么样我们我在这个前面的几个星当中呢，都要求大家这个要做这个社会的上呢我们这个学菩提心，修学菩提心呢要体现在外面，也不能等到一直重复
我现在一直自私自利的，当我成佛的时候才饶益众生啊，那这样可能是不行的。因此我们以后大家一定要用一种这个利他性要体现在这个社会当中就这是很重要。当然有一些知识分子呢，可能不仅仅是有个利他的这个行为，还要更重要的进一步的开始学习佛教的最深层的这个思想最深层的思想。最深层的思想主要体现在什么地方呢？就我们的英明，我们的中观，我们的这个唯识的这个最深的一些就是道理。我看你们这里学习般若学习这个智慧品就是大家都也很这个精进的就很多年轻人呢有时间的时候经常就进行这个思维思考、辩论、分析，这是很重要的。佛教的这个思想确实是我们一般的这个实践的这个智慧呢，再怎么样去这个细致分析的话呢，其实是凡夫人士就是得不到就是真正的这个最深的地方。但是我们还是要有这种这个兴趣才是对的否则呢，现在大家认为其他的有些宗教一样的，我这个学着就是简单的表面上做一个好事就可以了，其实也不是这样的，应该是从心肝深处对佛教的最深邃的这种境界呢，就是在自己这个修行当中，就是或者说文字当中这个提出来要体现出来的话呢，可能按照密宗呢，就是有这个最深的一些上师的窍诀，最深的传承这个祖师们的一些这个教言。这种教言呢，如果你按照这个修家系呢，然后这个通过观地呢，然后呢就是在这个闭关实修在这样的时候，每个人都可以这个体现到。其实我们现在这个社会呢，有时候跟这个以前的不相同的藏地也不相同，汉地也不相同。以前的很多人呢，对这个修行呢，我们平时说话的时候呢，就这个对修行方面就是讲的比较多一点。现在社会上是，包括我们一些佛教徒的话呢，对这个修行和文思上面基本上都是没有共同的语言，因为他平时都是没有在这方面发挥作用他平时的言谈举止当中呢，可以看出来就是自己心里到底就是重视的什么所以呢，我想我们这个作为大乘佛教徒呢，从自身方面来讲，文思修行要得到真正的这个解脱的一些把握，就是这一点就是很重要的。然而这样的这种佛教的精髓在我们的生活当中要显现的话呢，那么就是帮助众生所以为自己呢就是文思修行，为他众呢就是应该这个进行这个发心就是发心。所以我想就今天晚上基本上可能就说这些吧就其他平时我们也跟大家这个说的也比较多就是然后下面呢我看念一个传承还是什么有些道友说这个现场的有些道友像那个有个别的一些皈依的，那么皈依的话呢，你们已经皈依过的呢，就是不重新皈依也可以。如果皈依的话呢，就是不是皈依我，就是要皈依三宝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这样来这个皈依。我给大家念的时候呢，也没有说是皈依我，没有说所以这个就有些可能像那个再次的这个皈依三宝皈依三宝的话呢我在这里也给大家念这个皈依戒。念诵的时候自己也心里想，不要为自己的这个生活快乐工作顺利家庭和和而皈依，就是其实这样的皈依是我们在讲皈依的时候最下等的皈依。皈依什么呢？我为了天下无边的一切众生，就是而皈依三宝，就这是最上等的皈依。所以我们要加入这个三宝的这种这个团体当中的话，那就是应该是上等的。即使你现在心里生不起来，也是表面上装着为一切众生而皈依，就这样也是有功德的那么下面我念那个皈依三宝的这个偈颂自己心里面可以这么想：拉玛拉调什么求萨
상제라 짭슴 채워 출라 짭슴 채워 겐던라 짭슴 채워 라마라 짭슴 채워 상제라 짭슴 채워 출라 짭슴 채워 겐던라 짭슴 채워 라마라 짭슴 채워 상제라 짭슴 채워 출라 짭슴 채워 겐던라 짭슴 채워 나모 부르다야 나모 다르마야 나모 상가야 나모 부르다야 나모 다르마야 나모 상가야 나모 부르다야 나모 다르마야 나모 상가야 정기즈름 교매장 저름 남버 다다다 노즈메 버즈름지 스름 바로션 조쇼 하장시고 겸도나 월부 겸도 말게죠 알아서 라든노 정버쇼 하장시고 겸도나 월부 겸도 말게죠 바미 겸도 제네장 다다라션 토버쇼 정기즈름 교매장 저름 남버 다다다 노즈메 버즈름 스름 바로션 조쇼 야라간지 지슬로기르데 정부쇼 바용스 조제 스름 교바 전매용도 또도마니 교매 교버쇼 좀마던데 대전 사바드 좀바용도 버조도 산지 과르자라 셔자다 발라션 살롬 초도 교zum 치오 좀마던데 대전 사바드 좀바용도 버조도 산지 렌창 수도르 잔라션 살롬 초도 교zum 치오 조물던데 대전 사바자 좀바양 더버조버 상제 추적장 소양라샤 살롬 초도 교zum 제오 조물던데 대전 사바자 좀바양 더버조버 상제 출경선 초콜로 넘버 김비결와라샤 살 초도 교zum 제오 조물던데 대전 사바자 좀바양 더버조버 상 무모 호담에 발라샤 살롬 초도 교zum 제오 마호 온저상 제노한 타이다 예스조 두제 제모라 연두상한 무슨 톱나당 상지상성 호메 콜기 데티공저 호도메 바여 대와잔지 샤웨제건데 도전다나 제보결마도 대와잔지 와마쳐바 데르제니 난티저거스 데크다커 모놈다바이 좁저 상지상성 단지 검은 저버 신질라도 소다 다반자제 아완보다나 예수하 건다 티베티와 담체도 도리온도 던던 도브르 게마토도 주동차 저지 저들라라야 버 대왕라마 담반 이제죠 년동 참모 출랍죠 그렇죠 저동네는 양보동 도대 저들 저비장도가라 저바담비 저럽 동세장 잔돈돌라 경을 매바이 라저잔도 쇼리 매바이 당직상직상 제토버저 제와건다 양다라마당 저면 주지 화라동션 사당남지 용的라존네 노진천거 공범녀를 도쇼 내천르고 생이장강서 대월득집선도일라 지면펀조자라 소란 후공제 똑방포를 신길로 마을성행 개를 형라셔를 건도성물 모놈 남을 제여름 천례 전자 자남이 자나 소란데 켈라다 소라다 빈테 도소강도 내베사죠 나나거봉 다저와 주동 자신 배런자도 소르我想就我们的开始算已经圆满，然后我希望我们在座的人大多数都是学会的人，大家要服从管理，以后一定要认认真真的学习今天我跟管理的负责人呢也说了很多赞叹的话，也说了一些你们的一些不合理的话以前在这里有个别的一些不合理不团结这些现象呢我也说了，希望以后呢我们这个我刚才讲的第一个要团结和合佛教徒我们都是佛教徒，所以你们在以后的管理上呢一定要这个认真对待。那么这次呢我也本身是没有安排到这里来，昨天下午才临时决定的
原来我经常来过北京，但后来呢，尤其是那天有一群人到佛学院的时候，他们都说了，说是你去了北京就是不来天津，我们有意见。后来我觉得这个有些话呢，就是说的是对的。谁说的？当时你们谁说的？你们下面有没有问题？有问题的话，我安排10分钟，可以这个提一些问题也可以。顶礼大恩上师，我天天关注您的微博，天天会在微博上了解一些佛教的知识和一些道理。但是我想请您在微博上多粘贴一下您的照片，我们想天天见到您的近照。上师，我想问一个问题，因为观修呢，分观察修跟安住修。现在我们工作很忙，没有很多时间来安住修。但作为我们观察修的时候，我想请问观察修什么最好，可以增加我们的智慧，减少我们的烦恼。谢谢上师。好，我的微博上呢，其实是。微博上每天大概的时候是有一个照片，本来是我最不愿意看到的自己的照片，最不愿意听到的是自己的声音。但是呢，那天刚开始开微博的时候，很多人说是一定要放一个照片，所以我勉强放了一个。但以后呢，再看情况吧。如果我的脸皮厚一点的话，我可以放一些照片。然后你刚才说观察修和这个安住修实际上就不管是什么样的这个修行，包括我们的出离心和这个菩提心的话呢，在生活当中也可以。前一段时间我的微博当中的话呢也说了，说是我说这个心动当中在这个心动中呢在心动中呢，可以这个思考，在生活中呢，就是可以这个修行就这是你既然关注我微博的话，那我有一天发了这样2句话。其实这里面呢，意思就是说，在这个心动当中思考呢，就是实际上是安住修的意思。然后在生活当中这个修行呢，是观察修的意思。在我们生活的行住住坐当中呢，什么都是可以观无常观这个生死这个轮回观这个世间的痛苦就是这些都是观察修。因此我想这个在生活当中呢，都可以这个修行。包括待会儿我们下课的时候呢，都想哎呀无常就今天这么多已经聚集在这里，然后一下子就大家都散开。那什么时候在我们这个聚会呢，也许可能我们这个有些人的话，那永远也是再见不到了。这是生命当中的，也是自然的一个规律。这就是无常自己心里面的这个任何的一种起心动念呢，都可以这个观察它的本体。提问题不能超过1分钟，回答问题不能超过2分钟，这是国际上这样规定的。借了上师的2块法，2个上师的法，要是修2个上师的法没有时间，要修1个上师的法，那个上师的法算不算舍法？不算舍法。你准备修哪个？你是不是想舍弃我？后面你看。因为大恩上师，我们从陆清顿跟上师学到今天的藏传净土法，请问上师，在关于藏传净土法方面应该怎么样进行观察修？您给开示一下。
藏传净土法方面呢，就我们不是讲了那个往生极乐世界的4个印，这4个印呢，就是藏传佛教的这个也是特别的这个窍诀。虽然在大藏经的这个阿弥陀经和相关的这个净土法门当中有，但是我们这个藏地的高僧大师特别用不同的这个窍诀来归纳为这个4种印，所以我们用这4种法这个着重这个修行的话呢，就是这是一个窍诀。顶礼大恩上师和堪布，我是您的粉丝。另外呢，我在07年开了一家素餐厅，然后至今经营了4年。然后但是这4年当中呢，毕竟接近了有几次呢就想关掉这个店，因为太难了。但是呢，我的花心当时是就是说想打造一个平台，让来到我们餐厅的人呢，能够在享受美味的同时不杀生，然后建立一个就是弘扬佛法一个平台。但是现在有时候又想生命无常，那我要不要把这段时间就留下来自己好好修？所以现在也是在抉择的时候有点困难，不知道，请上师开示一下。其实我们的现在这个社会啊，虽然开素餐厅的人呢，很难的，在不管藏地在汉地啊，因为很多人的这种欲望，这个杀生的这种杀性很重的，所以吃素的人呢，就不相对而言就是不是很多的。但是我觉得，在我们这个社会当中，这个开素餐厅的人越多越好啊。就很多人如果经济上和如果能力上能撑得住的话呢，最好是在这个城市里面有一些这个素餐厅。这样的话呢，哪怕是一顿饭，就是减少这个其他的这个众生的生命的话呢，对社会来讲，这是一个和谐的气氛。所以我们这个素餐厅开的过程当中的话呢，很多的这个佛教徒呢，就是有意无意的也是尽量的这个大家就是共同这个合作，共同这个帮助啊。就我们在成都和在别的城市当中的话呢，我们也经常就是提倡这个他们开素餐厅。开素餐厅的人呢，虽然压力很大，但是对整个佛教界来讲这是就是很好的一件事情。顶礼大恩上师，弟子每天早晨都修房依法的上师瑜伽，但是想提醒您给大家开示一下，在修上师瑜伽当中有什么窍诀？谢谢您。修上师瑜伽其实很重要。我们修行当中的任何违缘啊，任何这个障碍啊，就是都是通过这个修上师瑜伽就可以清除。所以，传承上师的教言当中也经常讲，所有的修法的前面呢，就是要修一个上师瑜伽。所以我个人来讲也是觉得是这个特别这个重要。当然，所谓的这个窍诀或者说是这个重要的有一些道理的话呢，我以前也讲过这个上师瑜伽，就是我可能在这个里面自己所懂到的这些经验呢，都已经在那里说过。顶礼上师，我刚学佛，然后亲母书也是刚刚上了200课。我现在特别迷茫，因为我是觉得平时不知道应该怎么学，就是学佛也不知道应该怎么学，就是会有早课晚课嘛，也不知道该做什么，觉得都挺好，不知道应该怎么。这个刚上了2节课的小学生的话呢，他会有这样的，但是呢，你到时候这个上了20年的课的时候呢，你就才知道就非常明白。你还从这个2节课开始要学习20年。我现在这个讲课已经20多年了，所以我刚开始学的时候呢，也跟你一样的，就有点这个不知道怎么做的，但现在我还是恍然大悟了。上师你好，还有各位道友好。我为什么举手呢？我就想在这儿做一个广告。在天津这个开了一个菩提道场，上师给起了个名字叫菩提讲堂。
我怎么说呢？这菩提讲堂就是周日的时候啊，开了一个班儿，跟学院同步，而且可以以对答交流的形式进行。这个班儿挺好的，而且有很多人都参加了这个学习。这个怎么说呢？很多发心人，特别是几个大组长，现在都特别和，可以这么说，不像以前一样了。但是呢，就是说其他的时间呢，好像是还没有太多的那个利用上。从我心里想，我想就是说，让更多人知道有这个菩提道场，然后呢，让更多的就是说在家里学习不了的，然后可以到这菩提道场来共同闻思修。这是我们就是所有的人，就是在这菩提道场的人，都是这样的一个发心。我期待的每一次，就是每一天、每一个时候，都有人在那个地方，因为那是上师起的名字嘛。我就说这些了。而且我就是说，他们有人问，就说为什么上师没有到这个道场来？因为我取的名字，所以不用来。就是我们不管是菩提道场还是其他的我们这里个别的一些发心的道场，挺好的。所以你们最好相关人员有时候大家共同商量。我们在别的一些城市里面呢，这个菩提道场、菩提讲堂、菩提之家，有很多的这种菩提的这个道场啊。这个当中的话呢，除了晚上以外，基本上都是不断的这个发音一直有不断的这个念佛啊、学习啊、研讨啊。这个是主要是管理人员，就是大家共同可以安排，然后愿意去的人呢，就是大家可以珍惜。这样的话呢，我有时候感觉到这个家里的人不管怎么样，违愿很大的。应该到了那边以后，包括我们开法会啊，有时候跟那个佛教徒一起的这种集体的这个整合力、集体的这种这个气氛完全是不相同的。所以他们这个包括还有其他的一些发心人他们的我都刚才这个去了一个这个叫什么道场啊？就去了一个很好的就是也是很好的。所以说这个大家的这个发心就是这是也是一个特别值得学习的。这下最后两个就是在最后两个，你看那么多人你们还可以盈利大人上师，我现在在网络上家庭组学习。我们网络家庭组的全体那个道友每周日讨论对您的信心和恭敬心非常非常的那个，就是让我感到的非常感动。可是最近有一个问题呢，我始终不明白，就是说，我们4个组就网络组4个组有一个那个诵戒活动，其中有一个菩萨戒，不允许我们参加，因为我们没在汉地受过那个菩萨戒的那个仪式嘛。后来我问我说，您在入行论33课的时候给我们传了一个菩萨戒，那时候我们可能也像得到了戒体。但是他们说这个不可以参加，那我希望请求大人上师给我做一下开示。其实那个这个我以前讲那个第三本书还是第什么，那个里面也是讲过吧。这个树菩萨戒呢，他自己这个原意就是树的这样的菩萨戒的话呢，不管是龙蒙菩萨的传承还是无著菩萨的传承都可以。然后他们网络组的有个别的可能那个发行人员的话呢，也有可能个别的一些原因。这个呢我们这个以后呢也可以这个跟大家这个解释。从总的来看呢大家这个不管是说这个居士戒也好，菩萨戒也好，还有呢这个树密乘戒，这个戒律就是非常重要。完全就是一尘不染的话呢，末法时代的凡夫人很困难的。
不要说你们这个在家这个那么处于那样的环境当中的人，就是甚至我们这个出家的人也是有时候感到这个自己做的特别惭愧。但是从总的来讲呢，就是戒就是一切这个功德之本啊，就因此呢，自己还是有一个约束就这样这个在清净戒律的基础上，闻思修心，就是才能这个利益众生。还有最后一个。顶礼大安上师，我现在想问您一个问题，就是在我09年开始学悟行论的时候，我就开始素食了，也许是佛菩萨的加持，也许是我的因缘到了。然后就是在这2年的时间吧，一直就是，家人还有朋友还有同事都在劝我说劝我还是不要这样，说这样对身体不好。我在您的微博也看到，就是说济公说过，酒肉吞团过，佛祖心中留。后面有2句呢，就是咱们大家都不知道的，就是世人若学我，如同进魔道。我想，我如果以后再遇到这种问题的话，我是不是可以这样跟大家说，还是怎么样？请上师开示。可以啊，就因为我在像大概是70、80年代的时候呢，就主张这个诸如传唱过不住你心中啊，这个很多演员呢，就是当时断章取义的把这句话拿来，然后就是拍一些电影啊。后来的话呢，很多尤其是年轻的这些人，包括我们现在的有些领导，稍微就是信一些佛教，但是他经常就是接口的就是这没事就如传唱过佛。实际上佛根本没有这个留在这个心间，就是只不过是九如呢天天都是造业，就是这个。所以济公和尚的这个意思，或者是前辈高僧大德的意思呢，就是也不是这样的。因此我想第一个呢就我们以后对这个佛教的一些排斥，佛教的一些不理解的时候呢，我们佛教徒应该自己要有一种把握，自己不懂理论呢，就是没办法说服他们的；自己懂得一些理论的话呢，那么我们有能力就是说服他们。所以现在我们学会的很多人呢，就是不管是在知识分子面前，在这个其他的人面前呢，还是这个能勇敢的这个站起来，就是对他们这个说话这一点很重要的。所以我还希望呢，我们在座的道友大家都是在这个，比如说你们天津的话呢，天津的各大大学里面呢，可能像其他的宗教呢，他们都有一些安排，就是像自己的宗教呢，就是从知识分子当中呢，就是怎么样就是开展起来，他们都有一些明显和不明显的一些这个动作而我们佛教徒呢，就是自己念阿弥陀佛，其他的不管。所以以后呢，我们并不是为了抢他们，为了竞争他们，但是确实我们现在的这个孩子呢，就是未来的知识分子，知识分子呢，就是社会的栋梁。如果我们把知识分子的这种思想稍微有点转变就是即使他不诽谤佛教的话呢，这也是一个这个弘扬佛法的这个贡献。所以可能大家就不要天天的是专注，就是除了挣钱以外就是什么都不行，最多是到这个星期六的时候呢，到那边去学一点谦信，然后就回去什么都不考虑现在很多佛教徒是这样的，勉勉强强就是听一听如心人，勉勉强强听个什么中观般若，然后其他社会上产生的什么都不关心，我们佛教的未来不关心，整个天津的佛教徒和寺院里面到底在干什么，就是都不关心，就每天都是自己开着车就累了睡了，那然后早上起来然后就每天的这样，就不是很合理的。所以我希望呢，我们这里的很多就包括这个你们里面的一些知识分子有能力的这些人呢，要看看我们诸位是什么样的，看看我们现在这么好的这个佛教的这个团体以后这些是怎么样，这个还要维持下去，这个是很关键的就很关键的。所以很不容易今天有这么多的佛教徒，大家有这样的凝聚力，但是如果因缘不好的话，以后突然就全部散了，那这个是不是对社会的一个损失？所以我想呢这个一方面可能大家就是在这方面也关心一下知识分子当中，另一方面呢，我们刚才提问题的时候，很多道友也是从入心论开始，不管是遇到再大的困难也是学习了
这也是你们对我的一个就是最大的一种怎么说啊，就是一种汇报，就是我对你们的话呢，就是也是一个很好的信任。今天呢，我们在因缘聚合的时候啊，就是大家都是可以说佛法方面的这样的交流，也是一个欢聚一堂呢，是一个殊胜的因缘。谢谢大家。请大家起立，然后把手中都放下。我们请大家发起殊胜的恭敬心，然后合掌敬礼，恭送上师摩切。所能得以谈者分巴日同那尼贝然吉嘎那吉拉诺车巴这本错嘞。